我不敢保证明天我一定拿冠军，但是我一定让你觉得很厉害。我把想赢怕输的包袱扔给我的球员，那我也相信明天一定是这样的。好吧，大家加油。也许世界就这样，我也还在路上，没有人能诉说。也许我只能沉默，眼泪湿润眼眶，可又不敢懦弱。低着头，期待白昼，接受所有的嘲讽。向着风，拥抱彩虹，勇敢地向前走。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踏破的确恐惧，我能找到答案。哪怕有你这光，就驱散黑暗，遮住所有。是我们每个运动员必须要去争取的，但并不是那么高高在上。为什么？冠军年年可以争啊，但是有一样东西不是每年都有的，就是当外界所有的人看低你们，当现在全世界都觉得明天就是鲁能应该夺冠的这个现实放在这里的时候，我们有没有勇气去改变，去改变自己，对吧？我们有没有勇气去告诉所有的人，看低我们的人，我们身上背着这个中华的队徽，我们有那么悠久的历史，我们是主场，对吧？我认为每天球场上没有换下，只有台下。我的心那道光会越过黑暗，打破一切恐惧，我能找到答案。哪怕要逆着光找到答案，哪怕要逆着光，就驱散黑暗，可以万众的力量淹没孤单，不再孤单。裁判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But committed no crime and bad mistakes. I've made a few. I've had my share.